各位同学，大家下午好啊！今天是传统佳节啊，元宵节啊，在此祝所有的人啊节日快乐。那么今天啊，到底是能不能买股票啊？我们来看一下啊。首先第一点，如果说啊你是按照日线级别去操作的话啊，也就是 K 线图，那么它很显然啊，在今天并没有出现买入的信号啊，就说只能是等待啊下周的时候看看能不能去转折，到时候再去买。那么像这种走势的话啊，大家可以去看每一个低点啊都得去创新低啊，就说明啊这里有一个收缩线啊，收缩线的话可以去忽略。呃，像这种走势的话，就说它接下来啊，如果某一天的这个低点啊不再比今天的低点要低的时候啊，就很有可能就会出现转折。为什么叫很有可能会出现转折，而不是一定会转折？因为它这个不创新低的时候，它也不见得能创新高，对不对？如果连这个位置都突破不了的话，它再次走这样一个收缩线，那么就只能是去等下一天的时候再去看到底是怎样一个状态，是不是？这就是股票价格它涨跌的一个本质。按照这种方式去可以看任何级别的这种图形都是可以去做交易的，好吧？那么从30分钟图上来看其实也是很简单的。在今天下午最低点的时候是出现了一个3500点整数关口这样一个最低。那么在这个点位的时候市场有一场异常的现象，就是券商股去护盘。券商股护盘的时候其实我们也可以去忽略这种波动因为任何一个它都是市场的一个分力，我们看的是合力的结果，整个大趋势都是弱的那么即便是有这种强势的股票去做护盘的话，那么这个也很有可能被这种大量的这个弱势给淹没掉这个是需要注意的一个点，好吧？但是它还是起到了一定的效果就是在去异动之后整个市场是出现了小幅的回升，也就是在30分钟图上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表现。我们可以看3500点的时候，对吧？回升那么在下周的时候，其实就已经很明确了区间很窄这个点和这个点。如果向下继续去跌穿的话，就继续去等待然后向上转折向上的时候不跌穿那么就说明从30分钟图出现一个买点开始去多就好了，好吧？这是一个基本的原则那么今天是周五，加上2月份的最后一天我们可以从它的月线上和周线上来看一看到底是怎样一个状态。因为进入到3月份和4月份的时候，我们要去做股票，要去找好的买点去进场，对吧？看看到底是什么时候可以去合适。首先从月 K 线图上来看的话最低点是2440点这里启动之后是19年的年初的时候启动之后它是经历过有这样的一波两波第三波的上涨。我们说在第3次上涨的时候，或者是在第4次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它的一个风险性，尤其是这个级别越大的话在第3次就已经是很难见到了，甚至是第4次、第5次的时候就非常少见，所以要注意它的一个风险性。那么在这样的一个上涨过程中我们可以看它前期这里回踩之后，然后再次向上冲高，已经是连涨了有4个月的时间。而且这种连涨4个月之后，它每一个月随后的话都是有一个这样有一个上涨逐渐衰竭的一个走势。它虽然说今天这个本月的话是创了一个最高点3731点，但是这个它留下了一个长的上影线。那么在进入3月份之后，我们认为它这里直接去向上突破创新高的可能性是比较小的，所以它无论最高点在哪里都是会走一个上涨不创新高的这么一个走势。那么不创新高会有2种状态第一种就是会走一个收缩线收缩线的话在这个区间里边，那么走收缩线的话就不需要去理会它只需要看第4个月的时候，就是在4月份的时候它的一个行情。如果4月份继续走收缩线的话那么我们就看5月份的一个行情，对不对？直到它这个去向上突破或者是向下转折然后我们再去做操作就是去加仓和减仓的一个动作就好，是不是？这是从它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涨跌的逻辑上来看，这是第一种情况那么第二种情况就是在这里，它如果说不走收缩线的话，既然是向上这种突破的可能性很小，所以说它无论是哪个点最高点它向下的话，只要是击穿这个点的话，就说明这是一个顶部结构
从3月份开始，它后期就很有可能就转折向下了。如果说一个月线级别转折向下的话，大家可以去想一想，它即便是跌1到3个月的话，那么跌1到3根 K 线的话，它在日线上也会有好几十天的一个震荡向下调整，对不对？所以这个市场行情下它就是这样残酷。如果这个位置真的是站不住的话，那么整个3月份、4月份的行情也不会特别乐观。所以我们去做的时候这个让大家控制好仓位不是没有道理的。很多人去认为高点让大家去做了减仓避免了这样的一个回落这样的一个大幅震荡。关于这样宽幅震荡就是你可以看2、3天的一个上涨到位之后缓慢的一个下跌，又有多少人去在这个期间是亏了很多钱，是不是？所以这个该去减仓的时候去减仓该去加仓的时候去做多我们在底部的时候是让大家去做加仓，并没有去做减仓，而且是逐步去重仓一路上来的，在高位的时候做了减仓，是不是？那么现在它还没有去调整到位，我们就只能是等它调整到位之后，然后再去做买入来回这样去做的话，那么你的资金这种增值也会这种收益也会比较的乐观，好吧？这是关于它的一个情况。那么从周线上来看的话这种周线走势我们可以来看这种状态的话其实不是特别好就是一个单边一个中阴线的一个下跌。那么这个顶部结构就是我们看它在下周的时候，如果说直接击穿这个点创一个新低，就形成一个周 K 线周 K 线逐级向下延伸的这么一个走势所以等一个周 K 线转折之后那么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个周期也是比较漫长的，是不是？如果周 K 线转折了，那么在日 K 线上去找相应的这个买点去做多即便是1到2根 K 线上涨的话，那么日线上也会有5到10天的一个行情，是不是？这就是它的一个逻辑在里边关于像现在这个板块和个股的话我们可以分别来看首先第一大类就是关于这个机构抱团股。机构抱团股就以茅台为例像今天这个走势的话，它也是有止跌企稳的迹象而且明显是成交量比昨天要放大了一些。那么像今天这种走势到底是能不能买？那么很显然如果说日线上它创新低的话是不太合适的，只能是去等下一个交易日的一个确认。如果下一个交易日它并不是创新低，而是收在了这里，对吧？收盘价的话这个站在了今天收盘价的一个上方那么最高点去突破了这个最高点，那么就说明这是一个底部的一个转折形态转折结构这不底部结构的话我们说如果说日 K 线图出现底部结构的话，你就在30分钟 K 线图去找买点。30分钟 K 线图去找买点的话，这是它的一个30分钟 K 线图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走势。这种走势的话就比如说它从这里开始然后突破这样一个转折，当它再次去突破这个平台的时候，就可以去买入多多，对吧？然后回踩不跌穿的话，继续去加仓直到一个30分钟转折完成之后然后就卖出就好了，是不是？这就是它的一个基本的一个逻辑在里边。所以就是你去看任何股票和个股的时候，你不需要去预测，也不需要去判断，只需要看这个股票价格这个它的一个涨跌情况。到底是向上延伸还是走一个收缩形态，还是走一个扩张形态，以及向下延伸，对吧？它每一种形态都是不同的一个交易的一个策略。这个只需要去看着之后，然后按照这个原则去买入和卖出就好了，是不是？那么现在的这个走势就是包括现在这个大盘的话，我们可以来看它整体表现还是比较偏弱的如果这个我们从它的整体形态上来看的话，形态最近讲的少只是讲了很多的 K 线关于形态学的话我们之前也讲到过很多尤其是它的这种强势形态、弱势形态以及这种支撑和压力的形态。那么在它的形态学上来看的话它之前是有一个长期横盘这个长期横盘的一个顶部的一个区域它在这里收敛之后突破向上之后回踩再次向上那么在这里有支撑这次回调的话也刚好是回踩了这个位置所以这个位置最好是不要去跌穿如果说跌穿的话，那么它向下的空间就不小很有可能至少是说要到3200、3100都有可能的。所以这个位置的话是一个很强的一个支撑的位置，也就是大概是在3460点左右
这个就是关于这个位置。所以具体这种股票走势的话，我们就下周继续去看然后有合适买点可以在任何级别上。如果说你是按日线、按30分钟，或者是按5分钟按照自己的这个操作，按照自己的这个看图级别去操作就好，好吧？那今天就说这么多吧，我们下一周再见，看看这个周末会不会出台什么一些政策方面的一些消息，好吧？那今天就讲到这里，再次祝大家这个节日快乐，谢谢大家。